顾浩然，你迟到了3分钟，第一次见面就没有时间观念，我很难相信你以后能承担家庭责任。约的是12点，现在11点57。孟琪提前到，是她有教养。问题你让女孩子等，就是你的问题。好，是我没提前10分钟到，先点菜吧。不用了，我们已经点好了。我们3个人点12道菜。第一次见面，吃什么能有女方重要？你不会连这点诚意都拿不出来吧？介绍人说你以前在大公司工作，年收入有50万元吗？没有。那30万元总有吧？上一份工作差不多。只是差不多。我朋友的男朋友刚毕业就能拿40多万元，你28岁，收入还没有人家高，现在工作又停了，你准备拿什么结婚？项目结束后，公司调整了部门。我最近正准备在临江重新发展。别说过程，男人最重要的是结果。没有房，没有车，事业又没稳定下来，你谈什么发展？那赵小姐对另一半有什么具体要求？我的要求并不高，市区一套150平方米以上的全款房，一辆不低于40万元的车，彩礼38万8，五金单独准备。婚礼要在5星级酒店举办，婚后你的工资交给我统一管理，房产登记需要有我的名字，家务你多承担一些，我的正常社交你不能过度干涉。你下班晚了要提前报备。还有，我们就孟琪一个女儿，以后有了孩子，跟谁姓可以2家商量。逢年过节，你们也要多照顾我们这边。这些全部是对男方的要求。婚姻本来就需要男人有担当，你不会觉得高吧？觉得女人现实，只能说明男人能力不够。监测到宿主正在进行正式相亲，婚恋愿望返还系统绑定成功。系统规则：相亲对象提出清晰、合法、可执行的婚恋条件后，系统将为宿主匹配等值或超额的合规奖励。匹配完成，恭喜宿主获得云景湾188平方米住宅一套，恭喜宿主获得国产高端新能源轿车1辆，恭喜宿主获得现金38万8千元，恭喜宿主获得黄金礼品5件。以上资产来源、登记手续和税务凭证均已完善。问你话呢，这些条件你能不能接受？我觉得有点低。什么低？你的条件，房子只有1套，叔叔阿姨以后来住不方便，40万元的车也配不上你的生活标准，彩礼38万8，听起来也不够圆满，要不然再加一些。孟琪，这个年轻人会不会还有我们不知道的实力？这可是你自己让我提的，那我再加3项。婚前给我父母准备一套养老住宅，彩礼提高到88万元，你个人账户至少有1000万元可支配资金，这样才能证明你有长期保障家庭的能力。新增条件匹配完成，恭喜宿主获得滨江1号220平方米住宅一套，恭喜宿主获得现金88万元，恭喜宿主获得1000万元合法点税资金。其实我也不是只看物质，我更看重男人是否大方，是否愿意为家庭付出。浩然，阿姨刚才说话直接了一点，我们也是孟琪的未来负责，你只要真有能力，我们也愿意给你机会。谢谢2位。服务员，先生，请问有什么需要？麻烦把我点的白水单独结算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没有参与点菜，也没有动桌上的菜，你们的消费请自行结算。顾浩然，你刚才不是说能满足孟琪的要求吗？我能满足，不代表我愿意接受不平等的关系。
婚姻是双方共同建设生活，不是一方列出清单，另一方负责兑现。你们需要的是长期付款人，我需要的是能互相尊重的伴侣。你就是没有能力，故意说这些话给自己找台阶。难怪你这种男人，难怪到现在还单身。祝你找到真正适合的人。两位女士，菜品已经开始制作。本店可以协助打包，也可以按照餐厅规则处理未制作部分。梦琪，这个人就是故意的。首次详情完成。宿主咀嚼明显失衡的婚恋模式，价值判断正确。额外奖励：人物商业信息识别能力。赵梦琪，职业状态：自由职业，收入不稳定，个人消费欠款27万元。相亲核心诉求：寻找高收入伴侣，缓解个人资金压力。浩然，你快来云静湾售楼中心，你大伯母带着明轩来看婚房，非让我过来。他一直说你工作停了，连这里最小的户型都没有机会考虑。妈不想争，可他越说越过分。妈，你先别急，我马上到。秀梅，我说这些也是为你好。浩然已经28岁，现在工作停了，又没有稳定资产，你们总不能一直等。孩子有自己的打算。明轩下个月就准备订婚，雪薇是幼儿教育机构的课程主管，学历好，工作稳定。你家浩言呢？他现在连对象都没有。阿姨，每个人的生活节奏不同，浩然也许觉得租房比较轻松。顾先生、唐小姐，您二位看中的120价28平方米户型，首付款预计120万元，后续每月还款大约27000元。主卧连独立衣帽间都没有，面积还是小了。雪薇，这已经超出我们的原预算，我父母可以拿出80万元，剩下的部分我们两家再商量。婚房主要应该由男方准备。你不会还希望我家投入大半吧？不会，只要你喜欢，我们再想办法。那套188平方米的户型呢？那套已经完成登记，新业主今天会来验收。我可以提高预算。抱歉，产权手续已经办完。听见没有？真正的好房子不是临时加点预算就能得到。你以后也劝劝浩然，做人还是要脚踏实地，别总想着一步到位。我们家浩然从没说过要和明轩比，是你一直在比较。我说几句实话，你还听不进去。您是顾浩然的母亲吧？你是？我们刚和你儿子见过面，他在餐厅里说话难听，还让我们自行结算餐费。秀梅，你还是得劝劝孩子，低谷，事业遇到低谷不丢人，拿不存在的东西包装自己，才让人失望。你们没有证据，不能这么说我儿子。楼王业主到了吗？还没有。房屋钥匙和产权资料已经准备好了。儿子，你还真来了，是准备解释餐厅里的事儿吗？妈，谁让你难受了？什么叫让他难受？诚实。我们只是提醒他做人要诚实。你没有房产，却告诉相亲对象自己有房，这不是给顾家丢脸吗？
顾先生，欢迎您。您的188平方米住宅已经完成清洁和设备检查，这是房屋钥匙、车位文件和业主服务卡。那套楼王是他的。产权登记信息不会出错，顾先生是这套住宅的全款业主。浩辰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妈，本来准备晚一点告诉你，以后你和爸想来市里住，就住这里。这么贵的房子，手续真的没问题吗？您放心，产权来源清晰，费用和凭证全部齐全。我们也完成了正式审核。浩然，你这孩子，大伯娘刚才都是担心你，我一直知道你有出息。你刚才不是这么说的，你说我儿子只能租房，还说他拿不存在的东西包装自己，都是误会。浩然，好久不见。我们熟吗？我是明轩的女朋友，小时候在家族聚会上见过。时间太久，记不清。你既然真有房，为什么在餐厅不说清楚？你是不是故意看我难堪？我没有义务向第一次见面就要求我交出全部收入的人证明财力。你在意的是我能提供什么，我在意的是两个人能不能互相尊重。答案已经很清楚。我那只是婚前考察，我们还可以继续了解。不必了。顾先生，您的新车已经完成手续，保险和临时牌照都在文件袋内。嫂子，你们慢慢看房，我先去看看我儿子准备的新家。这屏幕还能展开？我以前在家具厂老板那里见过，没想到我也能用上。这么贵，我带着不踏实，还是留给未来儿媳妇。这是给您的，另外准备未来的礼物，我会另外准备。儿子说的对，该享受的时候就享受。是你大伯？建成，吃饭了吗？我认识一个条件很好的姑娘，在财富管理机构工作，平时接触的都是高净值客户，我想介绍给浩然认识。以前他不是总说别人看不上人家吗？现在是他主动联系。你就是顾浩然。听说你在云锦湾有房？有。个人资金有多少？刚见面就问这么直接？相亲就是提高效率。我对伴侣有4项基本要求。第一，可支配资产不低于5000万元。第二，至少有一套大平层和一套改善型住宅。第3，配置一辆100万级商务轿车。第4，婚后每年给我300万元，个人生活预算。你自己能为婚姻提供什么？我是高端财富顾问，我每天见的客户资产都在1000万级以上。我的前任家庭资产接近1亿元，我住过大平层，也长期使用过豪华车辆。那些资产在你名下吗？圈层决定一个人的眼界，我认识的人已经证明了我的价值。5000万元是不是少了？你什么意思？按照你接触的圈层，5000万元只能算基础，要不要提高到8000万元？如果你真有8000万元，我当然愿意认真考虑。
定，新一轮条件匹配完成。恭喜宿主获得3000万元合法免税资金。恭喜宿主获得博悦公馆改善型住宅1套。恭喜宿主获得100万级行政轿车1辆。恭喜宿主获得300万元企业发展专项资金。宿主现有可移延综合资产超过8000万元。韩小姐还有别的条件吗？你一直问我条件，到底什么意思？我只是觉得韩小姐很敢规划未来。你是在讽刺我？没有，我只是想确认你的核心能力是什么。资产是前任的，车辆是别人提供的。你所谓的圈层是工作中接触的客户，真正属于你的是专业能力。可你从见面开始，没有谈过一次自己的专业筹。顾浩然，你根本不懂高端社交。像你这种靠偶然机会获得房产的人，很难进入真正的财富圈。我们不合适。咖啡我已经结算。顾浩辰，苏婉晴，真是你！初中毕业后，我们10多年没见了。你什么时候回临江的？前几天相亲？刚结束。结果呢？对方希望我有8000万元资产。那你达到标准了吗？勉强达到。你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嘴上从不肯吃亏。我还得回公司加班，改天再聊。我送你。不用了。顺路。这是你的车？刚办完手续。你刚才说勉强达到，不会是真的吧？你可以理解为我最近遇到了一些不错的机会。你工作不顺？年底业绩压力大，我爸几年前受伤，康复费用一直比较高。家里还有一些正常债务，我不能轻易离开现在的岗位。你在哪家机构？临江财富管理中心。正好，我有一批资产需要做合规规划。这是客户送来的品牌礼盒，我已经按照公司规定登记了。娇娇，你这个月业绩肯定第一。有些人工作好几年，还不如我1年。苏婉晴呢？他说路上遇到一位老同学，可能在谈私人事情。马上考核了，还分不清轻重。贵宾到了吗？已经到门口。什么客户需要您亲自接待？顾先生的资金
房产和相关凭证均已完成核验。何总，我想指定一位顾问。当然可以。苏婉清，他这个季度业绩排名靠后，可能不适合服务您这个级别的客户。刚才在车上，他明知道我有投资需求，却没有推荐高风险方案。他建议我先保留现金流，再根据产业进度分阶段配置，宁可少拿提成，也不让客户承担不适合的风险。这种人不适合，谁适合？顾先生的资金、房产和相关凭证均已完成核验。何总，我想指定一位顾问。当然可以。苏婉清，他这个季度业绩排名靠后，可能不适合服务您这个级别的客户。刚才在车上，他明知道我有投资需求，却没有推荐高风险方案。他建议我先保留现金流，再根据产业进度分阶段配置，宁可少拿提成，也不让客户承担不适合的风险。这种人不适合，谁适合？财富管理的基础是诚信，不是单纯比较销售数字。从今天起，由你负责顾先生的长期服务，你的考核也按照长期管理价值重新评估。谢谢何总，也谢谢顾先生。老同学，不必这么客气。顾先生，下午见面时，我们之间可能有些理解偏差。其实我也是为了考察你的规划能力。韩顾问，现在是工作场，请保持专业边界。今天真的谢谢你。我不是在照顾你，我只是选择值得信任的专业人士。还是和以前一样嘴硬。晚上有时间吗？我请你吃饭。我现在的时间很贵。那算了。别。地点你定。这次是城市文化发展联盟的项目专员，研究生学历，父母都是高校教师。妈，这几天见的有点频繁。多了解几个人，才能知道自己适合什么样的伴侣。更多有效详情，可触发不同产业类型奖励。什么时候见？你刚才不是不愿意吗？我觉得您说的很有道理。我不喜欢浪费时间，先做自我介绍。叶曼婷，27岁，研究生学历，目前在临江城市文化发展联盟负责项目运营，有一套5万街公寓。你呢？顾浩然，28岁，目前没有固定职位。没有固定职位。正在寻找适合长期发展的项目。
我不喜欢没有事业规划，却先享受高消费的男人。叶小姐希望另一半从事什么行业？真正能够创造就业和长期价值的产业。临江市正在推进文化产业园，总投资12亿元。这是城市商业更新的重要项目，我负责其中一部分资源协调。如果我的伴侣有能力，至少应该投入1个亿，或者成为项目核心投资人。1个亿能拥有多少决策权？具体要看股权比例，如果能持有30%股份，并拿出完整运营方案，我会认真考虑长期关系。丁，新条件匹配完成，恭喜宿主获得临江文化发展集团30%合法股份，当前评估价值3亿6千万元。恭喜宿主获得文化产业园完整商业策划方案。恭喜宿主获得项目人才评估资料。恭喜宿主获得1亿元产业专项首限额度。这一轮奖励不再只是房产和车辆，而是一项可以真正创造就业的长期事业。顾先生，城市级项目不是有钱就能参与，还需要规划能力、管理经验、核心岗位和社会责任感。你连产业园的基本内容都不了解，我们很难有共同语言。文化产业园目前最大的难题是定位过于分散。一部分团队想做传统商场，一部分团队想做展览中心。招商对象重复，盈利模式却没有打通。按照目前方案推进，后期运营压力会很大。你怎么知道？从公开资料推断。你的判断太草率，我们的方案经过多次论证。我们确实不太合适。祝你工作顺利。我也是这个意思。你有一些资产，不代表你真正理解产业。您好，请问是顾浩然顾先生吗？我是临江文化发展集团董事长高启川的助理赵启明。高董事长得知您已经完成股份交割，希望明天与您商谈产业园后续运营。可以，明天见。顾先生，这份方案不是简单的园区规划，他把本地手工艺、青年创业、夜间消费和数字文旅连成了完整体系。过去我们只考虑把园区建起来，你的方案却在解决园区如何长期生存。文化项目不能只靠一次性投入，必须让商户有收益，让员工有成长，让游客愿意再次来到这里。集团现在缺的就是真正懂运营的人。我代表董事会提议，由你出任集团总经理，兼任文化产业园总策划。我有3个原则：项目合作公开透明，重要岗位凭能力竞争，园区优先吸纳本地就业，并设置青年创业扶持区。你先想的是项目能不能长久，
这个总经理你适合。今天的新负责人是什么背景？集团新股东，持股30%，董事会希望他直接负责产业园。如果得到新负责人的认可，我的项目也许能更进一步。怎么会是他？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顾浩然顾总，从今天起正式担任集团总经理，兼任文化产业园总策划。昨天我还说他不懂产业。工程部经理彭志强。顾总，目前参与合作评审的企业资料都在这里。只有6家，符合条件的暂时只有6家。彭志强，逢先提示：供应商报价异常，存在利益关联疑点。合规部、审计部和法务负责人留下，其他人员先回岗位。顾总，您刚接手，可能不了解行业流程。有没有问题？让资料和审核结果说话。同样规格的钢材，正常市场报价每吨4300元左右，推荐企业的报价是5700元，预算高出3000多万元。可能是供货周期不同，时间只相差3天。集团会暂停相关合作，所有资料交由独立审计和法务团队复核。在结论出来前，你暂停相关权限。我们不会先入为主，也不会忽视任何一点。我配合调查。新总经理上任第1周就减少了3000多万元不合理支出。这个顾总不是来挂名的。叶曼宁，你之前是不是和顾总见过？是。你还在不了解他资料的情况下，直接判断他没有产业能力？是我判断的太快。你先回到基础调研岗位，重新提交一份游客和商户需求报告。这不是针对你，是让你真正补上项目认知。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款来自埃塞俄比亚的原生咖啡豆。它不只是一杯咖啡，更是一种都市生活态度。你是来相亲的？对。先坐。我给你做一杯乌托邦落日。多少钱128元。价格不低。你不懂精品咖啡，这里面有坚果、热带水果和日落余韵。我只喝出了明显的苦味。普通消费者需要慢慢学习。介绍人说你在做文化产业圈。是。那你应该理解理想的价值。我回临江开店不只是为了盈利，我想提升这座城市的生活审美。现在每个月经营情况怎么样？暂时有2、3万元亏损。做理想需要投入。所以你对伴侣有什么要求？
我不在意彩礼和车辆，我希望他真正支持我的事业。文兴路有48间商铺，如果有人把整条街统一买下来，让我改造成咖啡、艺术和设计品牌街区，我愿意认真考虑结婚。叮，新条件匹配完成。恭喜宿主获得文兴路1号至48号商铺全部产权，总面积9200平方米，当前评估价值2亿1000万元。恭喜宿主获得街区更新专项设计方案。你觉得我的梦想怎么样？梦想很好，但经营方案还不成熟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把问题全部归结为消费者不懂咖啡，这不公平。你在质疑我的专业？我只是在讨论经营。理想不能长期建立在别人不断投入，自己却不调整的基础上。你不懂精神追求，无法提供一条街就直接承认，没有必要否定我的想法。咖啡费用我已经支付，我们不合适。请问您是方志毅女士吗？是。我们代表文兴路新产权方通知您，现有租约到期后将统一参加经营评审。新产权方是谁？顾浩然先生。整条街都是他的。顾总，昨天是我态度不好，我愿意为街区更新提供建议。方小姐，文兴路会更新，但不会变成只服务少数人的高价网红街。那里会保留早餐店、维修店和老字号，也会增加本地手工艺、青年创业和文化体验空间。租金不会只追求最高。我的咖啡馆还能留下吗？可以参加公开评审，和其他经营者使用同一套标准。我不会因为相过亲就给任何人特殊通道。顾总，您名下的房产、商铺和股权已经完成初步梳理，税务方案、现金流计划和风险清单都在这里。私下叫名字。工作时间要讲规矩。你怎么还没回去？你不是也没走？财富管理中心的工作已经很忙，这些事儿可以慢慢做。你最近一下增加这么多资产，看起来实力很强，实际管理压力也在加大。产业园需要持续投入，文兴路更新需要投入，住宅、商铺、公司运营都需要稳定现金流。
没有规划，很容易让多个项目互相影响。其他相亲对象都担心我钱不够，只有你担心我花得太快。我是履行专业职责。只是专业职责。当然，那你为什么主动联系审计和财务团队？因为你人手不够。为什么每天整理资料到这么晚？因为你项目太多。我想请你离开原机构，加入浩然资产运营公司，担任执行总裁。你什么时候成立的公司？今天完成登记。公司负责管理我个人资产和几个产业项目。年薪80万元，另外设置长期管理分红。你这么信任我？你在自己最需要业绩的时候都没有推荐不适合我的产品，我为什么不能信？我需要考虑3天。太久。那2天。1天。你谈工作一直这么着急吗？不是，我只是不希望优秀的人才离开林家。婉晴啊，你现在已经拥有优质客户资源，未来发展不会差。我不想一直只替别人管理结果，我也想看看自己的能力能够创造什么。我尊重你的选择，完成工作交接后，中心会为你出具客观评价。我一直认为苏婉晴不够精明，可如今，她成了顾浩公最信任的事业伙伴。真正拉开差距的，不是认识多少有钱人，而是一个人的能力和原则。明轩，唐雪薇最近怎么总问浩然的事儿？他说只是关心家里项目。我看他是动摇了。我娘家有个外甥女，做自媒体，眼光高，要求也多。介绍给浩然，正好让他知道，不是有几套房就什么都顺。你介意我记录相亲过程吗？介意。为什么？未经对方明确同意，不应该公开私人界面内容。你有点保守，现在人人都在做内容。听说你有产业园和商业街，有几个项目。我准备成立一家城市文化传媒公司。结婚以后，你负责投资，前期至少准备5000万元。再给我一套300平方米以上的住宅，1辆100万级商务车，彩礼100万元。公司由我担任董事长。你具体负责什么？我负责创意和方向，执行团队可以再招聘。也就是说，资金我提供，团队我组建。
产业资源我导入，公司由你最终决定。夫妻之间还分什么你我？而且我有50万粉丝，这就是核心资产。新条件匹配完成，恭喜宿主获得星河新美51%股份，当前评估价值6000万元。恭喜宿主获得320平方米江景寨一套，恭喜宿主获得100万级商务车1辆，额外奖励全国城市文旅创作者资源库。3个项目彻底连在一起了。我知道要求不低，优秀女性当然值得更好的生活。你接受不了，可以直接说。我接受不了这种合作方式。你们男人嘴上说欣赏有事业心的女性，真遇到有目标的，就退缩了。事业心不是让别人承担全部成本。你的账号有50万粉丝，最近3个月平均播放量不到1万，其中不少流量来自早期活动。你调查我？公开数据，你还没有形成稳定的内容能力，也没有稳定商业模式，却希望别人投入5000万元，这不是成熟创业计划。顾浩然，你会后悔今天的判断。我认识星河新媒的负责人，只要我愿意，随时都能签约。巧了，我也认识。亚文，今天星空股东会来，你表现好一点。如果能拿到项目合作，我们的账号就有机会转型。怎么是你？赵老师，这位是星河新媒的新控股股东，顾浩然顾总。星河新媒过去最大的问题是过度依赖情绪化内容和虚假包装。从今天起，停止未经允许的拍摄，停止夸张摆拍，停止制造群体对立。公司将与文化产业园、文星路合作，重点扶持真实商户、本地手工艺人和青年创作者。顾总，这些内容的初期流量可能不高，流量不是唯一标准。真实、长期、有社会价值的内容，也可以形成稳定商业回报。经营，但不能靠制造焦虑，更不能靠羞辱普通人获得收益。我原本以为他只是运气好，直到这一刻我才发现，他不仅有资产，还有一条清晰的事业道路，而且克制、坚定。经营稳定、口碑良好的老店，3年内不提高基础租金。本地手工业和青年创业团队可以申请阶段性减免。长期空置、服务问题严重或不符合消防要求的门店，按合同整改或有序退出。顾总，文星路位置这么好，如果全部换成高端品牌，租金至少能提高2倍。租金大幅提高，经营者一定会把成本转移给消费者。最后只剩昂贵的打卡店。我们测算过，保留便民服务和本地特色店，短期租金增长会慢一些，但人流稳定以后，街区活动
品牌合作，和周边商业收益会提高，长期回报更稳。这次有进步。我的店能留下吗？试运营3个月，达到标准就签长期合同。谢谢顾总。别谢我，机会是公开的，能不能留下，靠你自己的经营。顾总，现在重新评审合作方，时间非常紧。对方愿意继续，但要求追加8000万元预算。他们前期已经确认主要材料价格，临时大幅追加预算，缺乏合理依据。苏总，你负责资产运营，对工程细节不够了解，项目延期的损失可能更大。逢先提示：该施工企业与竞争项目存在未披露合作，退出行为可能属于商业施压。通知法务团队，按照合同启动违约评估。同时联系备选合作单位，重新核实资质。备选单位没有足够的前期周转能力。我们能够调动多少资金？个人资金、公司备用金和受限合计1亿3000万元，但全部投入后，其他项目会承受压力。先保障一线员工工资和已确认的材料款，管理层阶段奖金延后。文心路非必要装饰暂缓。我的非自住住宅可以申请合规融资备用。顾总，那是您的个人资产，项目是集团的。项目遇到困难，我也应该承担相应责任。收到，确认。以前有的负责人遇到问题，第一反应是把压力全部向下传。顾总先考虑的是员工权益和项目稳定。跟着这样的团队，心里踏实。醒啦，几点？凌晨1点。你怎么还没走？你不也没走？
婉晴，加入公司以后有没有后悔？有。什么时候？每天。后悔以前没早点发现，你还有经营项目的潜力，差点错过一份真正适合自己的工作。那你现在发现的不算晚。怎么？可以长期投资我这个人。你不是还在相亲吗？不继续了。为什么？见得越多，我越明白自己想找什么样的人。什么样的人？不要求我立刻准备豪车豪宅，不要求我交出全部收入，不会让我用5000万元证明感情。要求这么低？还没说完。他要有能力，有原则，我冲动的时候能提醒我，项目有压力时愿意和我一起想办法。听起来不太好找。已经找到了。丁，监测到宿主产生稳定情感选择，特殊任务开启，请目标对象提出一个真实愿望。你有没有特别想实现的愿望？有。我希望文化产业园顺利开业，希望文兴路的年轻经营者能真正有收入，希望我父亲的身体越来越好，也希望你以后不管拥有多少资产，都不要忘记刚回临江时的自己。没有房子、车和珠宝，那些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努力慢慢准备。我更希望你做的事情有长期意义。真实愿望识别成功，目标对象愿望不涉及个人物质索取。触发最高等级正向奖励，恭喜宿主获得文化产业园2期合法投资基金员工培训中心。恭喜宿主获得全国文旅品牌合作资源。恭喜宿主获得公益创业扶持基金1亿元，基金培训、岗位补贴2个补贴。该基金仅用于青年创业、就业支持、传统文化保护和员工成长。其他相亲对象提出的条件，让他获得了资产。苏婉晴没有为自己索取任何东西，系统却给了他最有价值的奖励。不是豪车，不是住宅，而是帮助更多人获得机会的能力。苏婉晴，要不要正式考虑一下我？先看长期表现。
3、2、1。以前我觉得是消费者不懂咖啡，后来才明白，真正的专业不是教育别人，而是尊重需求，再用产品赢得认可。先说说你为什么来这里创业？以前没有场地，也找不到客户，现在第一批订单已经交付。顾总，以前是我太急着证明自己，总想着通过大项目体现能力，却没有真正站在游客角度考虑，也没有站在员工角度，更没有站在经营者角度。这次做得很扎实。你不介意以前的事？工作归工作，只要真正改正，也愿意承担责任。每个人都可以重新证明自己。谢谢顾总。明轩，你堂弟到底管理多少资产？光公开项目就超过10亿元。不就是机会好，项目能不能长久，还得看后续。产业园试运营以来，已经带动2300人就业，引入青年创业团队116家，预计全年接待游客超过500万人次。文兴路平均营业额增长180%。这些成绩来自顾浩然顾总和整个团队的共同努力。老父，儿子真的成长了。当然，也不看看是谁培养的，你就会给自己加功劳。我以前只在意他能提供多少，却没看他会把拥有的东西用在哪里。我以前以为他不懂为自己争取，如今他已经管理多项资产，每一次我都忍不住拿他们比较，越比较越明白当初关注错了重点。我以前只看认识多少富有的人，真正决定一个人能走多远的，是专业能力和长期信用，还有对他人的尊重。秀梅，以前是我说话不好听，总拿2个孩子比较，你别一直记在心里。浩然，
以前我总想在家里比较中胜过你，后来才发现，我连自己真正想做什么都没想清楚。现在明白不晚。厂业园正在公开招聘项目人员，你可以按流程报名。我不会因为亲属关系改变标准，我也不需要特殊安排。我想靠自己的能力试一次。我一直在衡量别人能提供多少，却忽略了自己是否愿意一起成长。我究竟想要怎样的生活？又是什么贵重礼物？打开看看。哪里的钥匙？园区青年创业中心顶楼，那里有一间还没启用的办公室，我准备改成我们的新家筹备室。什么叫新家筹备室？研究婚礼、装修和未来生活。谁答应嫁给你了？第一次相亲，有人让我准备房子、车辆和现金。后来有人让我证明千万资产，也有人让我提供股份、商铺和公司。这些条件让我获得了很多外在资源，可真正让我知道这些资源该怎样使用的人，是你。你从没向我开过价，却愿意陪我一起承担项目压力。我不能保证人生永远顺利，但我可以保证，遇到问题不回避，取得成绩不忘记帮助过我们的人。尊重你的选择，也尊重我们未来的每一次共同决定。苏婉晴，你愿意和我一起建设未来吗？我有一个条件。丁，检测到正式婚恋条件，系统准备匹配。以后不管工作多忙，每周至少回家陪父母吃一次饭。每年为员工安排一次公开意见沟通，遇到重大决定，我们一起商量。不能因为拥有更多资源，就认为所有问题都能用钱解决。最重要的是，以后不要一个人承担所有压力。条件匹配完成，该条件无法以单纯物质衡量。奖励诉诸于合法配偶长期家庭保障计划，包括年度健康管理、家庭风险保障和公益基金管理支持。系统主线任务完成，财富只是工具，真正的奖励是成为值得信任、愿意承担责任的人。我答应。那我也答应。老顾，我们儿子终于找到愿意一起过日子的人了。这次不是谁要求的高，是两个人愿意一起承担。